辛苦辛苦。向护理师们送上小礼物。在国际护师节这天，台北市长柯文哲到台北市立联合医院中校院区，不止未到医护人员，也视察第一天上线就大塞车的视讯诊疗系统。48小时不眠不休把它做出来的，先求油再求好，第一天先上线，在另外一个48小时内把这系统全部做，再全部把它。 全国在12号新增超过6万5千名本土确诊个案，台北市有10,751例，新北市则高达23,788例，依然全国最多。如今新北市也在板桥的江子翠筛检站开设社区防疫及门诊，只要快筛阳性或有症状者，透过网络预约后就可以前往看诊和领药，同时完成 PCR 筛检，还有西医和中医两种选择。部分的民众他在视讯的时候就指定要中医的远距医疗，所以呢，显见的中医对于诊疗的一个需求，不论是 中西医提供的都是症状缓解的药。新北市的确诊人数又创新高，侯友宜再次向中央喊话：12号上路的快筛阳性视同确诊，希望未来不要只限定在居家隔离、自主防疫以及居家检疫这三类。就视同已经做过 PCR 阳，一次到位，放宽认定，化繁为简，不要推出来的时候又一场混乱，又要再调整步伐，又要再一段时间去做整合。 光整合一个礼拜，三天，那浪头就冲上来，你就挡不住。侯友宜强调，地方政府苦口婆心，希望中央能听进去，才能及时减少民怨，防止医疗量能被疫情海啸冲垮。华视新闻记者黄希宇、薛松前台北新北综合报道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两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